嗯，今天我们吃个羊蹄，羊蹄可不是每天都吃啊。嗯，一只羊只有四个蹄子，攒一段时间才能这么多呢。好好洗洗，我们的羊蹄子都是这样火燎的蹄子呢。火燎的蹄子吃的时候有火燎的味道，这不行了。这个羊蹄子里边的这个毛囊单独取出来，这样吃着更放心，卫生干净。姐夫。 收拾完了吗？我都饿了、嗯。马上，马上完事了。羊蹄子收好了，先焯水。羊蹄子先焯水，嗯、放点葱，再放点姜，再放点这个草原六十丢。好嘞、哦，羊蹄子焯好水了，开始炖它。锅热了放油，油热了放姜葱,葱蒜，放。 我了完了，多把酱放，香辛料、树叶、薯皮，嗯、乱七八糟调料放点我完了完了，了辣椒、麻椒放。我了完了，我来出枪鼻子的香味啊！<完>小姨子，快快快，倒倒倒水。好嘞好嘞好嘞，好羊蹄子下锅。 我们摔跤玩耍，快乐这么多。啊、么多生出老抽一起抽点，好嘞、嗯！黄豆粒这么大的猪肉大脸圆放点小姨子盖上锅盖，煮它一个半小时就行了。嗯，好期待呀，姐夫。那我挺好。我们的羊蹄子熟了。嗯。这可煮的软烂脱骨。上的黄昏看。 一生中最难忘的记好了，快上桌。嗯啊、我们的羊蹄子再撒上这个蘸料，<带走 S 1> 味道肯定没得了。嗯，来吧，小姨子。这味、嗯啊、道非常适合我的胃呀、啊啊。那不挺好嘛。啊 嗯。这味道可真美治了、啊，嗯，可香了、啊。这羊蹄子 Q Q 弹弹，好吃、嗯。弹弹 Q Q，多吃点。这羊蹄子可是里边满满的蛋白胶囊啊，啊不是胶囊蛋白，多吃点，凉了就硬了。好嘞，嗯。 太阳要馬他说今天。小姨子，这个你得趁热多吃，嗯，它凉了就粘手，粘得更厉害。嗯，好久没吃肚包肉肉肠了今天煮。嗯，肚包肉肉肠可是做法简单，味道可不简单呐、啊。嗯。 煮瓦肉肉肠冷水下锅，嗯，好嘞，再放肉肠，嗯，好嘞，放葱，再放姜，再,再放点枸杞，再放点大粒盐，盖上锅大概煮一个小时就行了。哥，好期待呀！大哥挺好，瓦肉肉成熟了，嗯，快拿上桌。 虚虚从我们的独拔肉和肉肠，再撒上这个香菜，<来>味道肯定没味了。来，快开始吃吧。嗯，我们的独拔肉再蘸上这个蘸料，哇！太阳就要骑马走了，他说今天就到这里吧。嗯，这味道可真没味了。 一天中最美好哇我也沾点料宁静的晚霞远远站着阿爸妈这味道感觉直接上来了我们吃个原汁原味的嗯人们以前的老泪小洒这味道非常适合我的胃 那不挺好？看我们的肚包肉，都是羔羊肚子里包的羔羊肉，而且是瘦肉多，肥肉少。我爱吃辣椒酱，少蘸点儿；草原韭菜花多蘸点儿。嗯，这个肉肠给你们吃。嗯，来，嗯、呃，看这肉肠都是大块肉啊，嗯、吃着香喷喷。来，来吧，小姨子。 我的宝，爸爸煮的羊棒骨味道怎么样？嗯，<laughs> 那不挺好。来，让爸爸把着妈妈给穿袜子。来吧，我的宝。穿袜 <laughs> 子。跟爸爸一起拔萝卜。拔萝卜，拔萝卜，玩拔萝卜。萝卜媳妇儿，你喂孩子，我做饭，我喂你。 今天我们吃个羊棒骨，先把羊棒骨洗洗。羊棒骨可好吃了，瘦瘦肉多，还有这个筋多，基本上没有肥肉啊。羊棒骨要好好洗洗，洗干净了嘛，一会儿就煮了。出复复好了，那进屋炖它。姐夫，锅好了。锅热了放豆油，来油热了放姜葱蒜。 我了火了，再放点黄豆酱，我了火了，放点薯叶、薯皮，乱七八糟调料稍微放点，我了火了。小姨子，肉过来。哎、放了肉，满满一锅啊！快到。好嘞，停水停水，生抽、老抽一起抽点，给它点颜色。 黄豆粒这么大的猪肉大连人，大粒盐放点小姨子盖上锅盖，煮它一个小时就行了。阿爸阿妈坐下歇着呢。我们的羊棒骨熟了，嗯嗯、这可煮的软烂脱骨，看，嗯,嗯,嗯，快捞吧。嗯，快捞吧。 啊、这个真有食欲，那不挺好吗？好了，最后三个，快拿上桌。好嘞。我们的羊棒骨再蘸上这个蘸料，味道肯定没得了。啊 嗯，确确实实美着了这味道。老公，羊棒骨这样煮真好吃了，那不挺好？嗯，<laughs> 嗯对，羊棒骨非常适合我的胃。嗯，我的宝，爸爸煮的羊棒骨味道怎么样？嗯,嗯，那不挺好？ 徐徐从草上吹过。是谁在？姐夫，这羊棒骨太好吃了，基本没有肥肉，全都是瘦肉。嗯，还有筋。看看嗯，给大家割开一个看看，我们的羊棒骨就是这样，切开一个看看，就是瘦肉和筋。你看，蘸上我们的草原韭菜花，再蘸上这个辣椒酱。<laughs> 嗯，这味道确实美着了。嗯，趁热快吃。嗯嗯，他想喝水呢。嗯，我的宝爷爱吃这个羊棒骨，这不挺好吗？以后多煮点，你看。